尊重你们的意见，但是呢，搞人身攻击没必要啊。把弹幕里面聊沟沟通，对吧？互相提出你们的意见可以。那有些人身攻击的水友就没必要了。都行，都行。感谢我卢飞爸爸开通了六个月钻粉，谢谢。开投票，开上投票。怎么说呢？看西西姐怎么安排。怎么说？没事呀，回去是可以啊，你当小丑也无所谓啊，反正直播不就是给大家带来欢乐的吗？小丑小丑呗。主要是你们不说可以回来原来接他单吗？刚才有水友不说了吗？不能把我当主播，不把我当主播的话，我就翻脸，不尊重我了。看一下，我给你机会。哎呀，雪花姐想听你自己的想法，我给你机票，你来和她讲一下。坏了，我自己过去讲，坏了坏了。哎，怎么说呀？你们赶紧给个意见呗，是接对面的揍他呢，还是继续可以原来接呢？有些觉得那个刚才那个老板的人还可以。还能接，只是单纯我心态崩了。哪两种呢？选一个呗。黑粉的问题跟老板不是主要责任啊，有个弹幕这么说。那回去怎么说呢？说的不假了。继续，弹幕有很多说话，继续的可以继续接。有说揍他的，揍他，接不了一点。行，先回去看一看怎么说呗。怎么说？真不会了。看我怎么想的，我看你们怎么想的。我的想法是给对面，老板我来了。那个夜魔，我听那个助理说你想接我的单子是吗？不是想接你单。我的寻思，如果你缺陪玩的话，可以考虑一下我，懂吗？我也不知道你这人怎么想的，是我叫你回来的，你记错人了吧？啊，你叫我回来了吗？我叫你回来的呀。哦。我要不试看上把，你给我赢了，我叫你回来。那行吧。那怎么说？你们这边还缺陪玩吗？缺呀、啊，不是你缺是吧？你要是想来我这儿的话，你给我个就是给我个什么保障是吧？你上把虽然是赢了，但是赢的也并不轻松是吧？啊，确实不轻松，很压力很大，压力很大。是的。压力是挺大呀，我在旁边给你嘿。后面那样我感觉头都拉不回来，你想接我单子，你给我就是给我个保障，或者是给我一个用幸福的理由是吧？那也可以。
你真意思想过去？啊，你真过去想跟那个帮那个不雪是，花达夜魔，你脑子没问题吧？啥意思啊？我叫你回来的，现实的农夫与蛇吗？那不是我雪去。花姐，我不是给你打的挺好吗？你咋不要我了？啊，是你先别说话，过客，你先闭麦，这会儿没你的事儿啊，你先闭麦。那个，岁岁，你也别生气，这不多一个选择嘛，我多个选择。我他喵，你怎么跟个老缺一样？我真的服了。那个雪花姐，那正好我这边也没单子了，你这边需要陪玩吗？需要的话，我就可以接你单了。你看我上一把也赢了。需要啊，我意思就是你给我个用你的理由是吧？你给我个什么保障啊，或者怎么样啊？你我理可以由是可以吧？用你，理由就啊。是输了不要单费，好吧？哎呦哎呦，这么大方啊！寻思着我刚刚搁这儿100多点来，我是冤大头呗。这边输了就不要单费，哎，你看雪花要慈姐怎善么的。样？那个雪花姐，然后岁岁姐，就是我那个我这边想调节一下咱就是这个矛盾啊。就是你们看这样，要不然的话，咱们就换着男陪打一下。怎么换啊？就是就夜魔直接来我换这嘛。边，过客去你那边。对，既然都说他夜魔赢的不容易，是吧？那他们两个的话，应该是实力差不多的。揍他了！他说那个话，本来还想还能回一下头的，他说那个话就回不了了，揍他了。是吧？他们两个既然技术都差不多，那你看他们都，你看你们都有矛盾了，强扭的瓜甜不甜，对不对？我真的，今天简直是遇到了。好，岁岁姐别生气，岁岁别生气。可以，我这里没有问题，夜魔来吧。可以吗？那可我以就可上以，号了。上号上那。号。上号开始的保证跟我保证也保证的挺好呀，这会儿也给你保证上了，这你也信啊？人与人之间还是要有信任的嘛。我刚开始也挺信任的呀。那既然话那都这最么后。说了，好吧，姐，第一把我的实力你也看到了，就今天就是我不管在哪边打啊，就这个夜魔的，我必须要揍他，就哎是这么换来换呦，去，今天我就打他了，好吧？可以，口那这气有边。点大喽。夜魔，你是真的搞笑！我叫你回来就是看得起你，要不是看你到后面给我赢回来，你真以为我给你脸了？哎呀，姐，你看，就算现在把你们安排在一起，你们这不还是因为有郭姐吗？而且万一有怨言是吧，故意不好好打，那不也是你们的损失吗？对不对？急坏了，我想说，急雪花坏姐，了。我刚才其实咱俩打的，我觉得你也看到我合作也挺开心的。我要是赢了，我这把我还是想跟你打，行吗？急坏了，寻还思着想想回我，来呀？是。可以可以，只要拿下，你可以回来啊！真的，遇行，到用我证明发你现。的实力。行，好嘞。好，交给别我生的这气把，了。然后，叶某，老子问你，老子对你那有问题吗？滚开，别跟我对话啊，跟你不熟啊。啊，这会儿跟我不熟了，刚开始试音的时候怎么不是这样？我还问你是不是第一次接的时候怎么不是这样？叶某啊，你。说归说，闹归闹，你可别让这个顾客赢了哦！这把我们加油啊，拿下！好嘞，白眼狼命狗，哎，我看我就在这里看着，哎我呀，看这把你能整出什笑么幺蛾子？了，搞笑的啦，各位，不要吵搞架笑，啦！上我觉得你把才给你搞输笑。了，上把没给你输啊，你凭什么这么说呀？你有什么资格说？我不在后边给你打打辅助，你能赢？
吃水不让挖不忘挖井啊，你真是白眼狼啊！确实抢了个五杀，嗯，确实不说还不知道。你也就记那一回，我不来抢你，估计你也没了，也交代在那里了。确实抢了个五杀了。穗穗姐，你别生气，这把我虽然就在你这边打一边，我帮你叫一趟，好吧？熊二姐啊，那不好意思了啊，这把我可要辣手摧花了，啊、嗯。可以，我刚看你过客那个刀妹玩的就不错。好啊，没问题啊。玩童子笨的要死，操作远远不如刀妹。你自己什么逼数没心里没有数吗？愿意给你脸了，还不跟你说话？输了吗？输了吗？我不是害怕人头输的太多，我跟你后面遛弯。我不知道结局是什么，输了吗？上一把有没有输呀？都姐，你们玩的开心一点，别吵了嘛。然后我先下去了，那边还有点事。老子不帮你了，早他妈输了吧 ？OK， 好的，你先去忙，有事找你啊，有事随时叫你。是不是帮不帮？就这个是夜魔还抢我饭，还跟我这边老板这那个的，就你这点积分500分是吧？我今天直接给你干退俱乐部啊，兄弟。这有脸了还跟我顶嘴，现在什么人都能干陪玩，一点陪玩的基本素质都没有。哎呀，急了好了好了好了，都把心态放好了啊，急了、急了真的现在真的是现在陪玩赢了几个头能说他妈一辈子服了，搞笑，笑了，杀这个头就过年了，后这辈子也能上局就能赢了吧？我笑了，嗯，我帮你出气，穗姐，我帮你出气这把啊，我笑了，咱短暂的合作必须愉快，我笑了，好，笑坏了。没事，夜魔，不要影响自己心情啊，好好发挥。欢迎来到英雄。哎呀，难受。舅舅玩的啥呀，顾客？我野区小狂人啊，狂恶蔷薇呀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我这英雄老狠了，最近一直练。我在这里画个圈圈，哎，画个圈圈，那就把你实力拿出来，画个圈圈，祝夜魔开局，等会儿就拿五杀，下咒呢，你搁这儿画个圈圈，还画个圈圈，祝夜魔拿五杀，就他这样，上一局赢了，这局还得赢，不靠老板，我觉得你要跟紧一点他，不靠老板，真的给你裤衩子输到底。夜魔加油啊，你要相信你自己，你一定可以赢啊，我也是看你上把赢了才愿意和对面的才愿意和他换的。你上把赢了，好的老板，是的，那个刀妹很强的，你不要小看他啊，千万不要轻敌。雪花姐，我这么强你还抛弃我，真的好伤心。那咱们不是最后以成败论英雄吗？那人家大虫子最后不是赢了吗？好了，雪花姐，你不用说了，这局我必须，我赢了你就让回去就行了，好吧？不行，单子钱下把下局我也不要了，无所谓。真的怎么回事啊？你们啊，搁他那儿就都免费，搁我这儿都给我收费是吧？我说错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你这把你现在在我这边，你就好好给我打好吗？好嘞，好嘞，收到 ，Yes sir，Yes madam。哪儿爆发的遗血、啊、把你刚刚前期的实际行动拿出来。夜魔，你这局玩的什么？小法师。OK， 吓我一跳、我还以为死的那个是你呢。不可能姐，惊出一身冷汗。唯一能信的也就是自动卖装备了，技术不行，也就只有这些方面。拿下一个，岁月姐开张了，岁月姐。可以，好好打，把他给我打趴，直接干翻。Double kill， 哎呦我操，没有，哪有 double kill 啊？
做梦呢。雪欢姐，你别说我了，咱俩上一盘的感情都这么让这个夜魔给我们挑拨离间，不是这个夜魔挑拨离间。别在这里跟雪花聊了啊，你好好给我操作。好嘞好嘞好嘞。在他的里头。哎呦，这家伙两个头啦。我叫过客，雪花姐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咋啦？加油哈！想叫他回去了吗？眼红了吗？姐，放心放心。听到没？放心，心都放到嗓子眼儿了，心都放到嗓子眼了，一下一下就变成你们家了。我操！怎么了？我操！别去，不会说别去给他打助攻啊！怎么了？玩得好，兄弟，玩得好。这只是个好的开始。把你过客，把你上把的前期实力拿出来呀、啊！你别在这儿跟雪花在那聊聊聊聊聊了。我再努力，我再努力。这不就来了吗？小小暴。哎呀！有人大杀特杀了喂！三杠零，岁岁姐，你就盯住那个小法，看他死了卖装备啊。这个不用你提醒，我自己知道，玩好你自己的就行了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不要生气，岁岁姐，这个夜魔对你不，让你惹你不开心，他不好。讲真的，放心，那个、心放肚子里是有点玄乎的，还是有一点点慌的。过客，你的那个刀妹我还是看到了，还是有一点实力的。毕竟上鱼输了，还好换了一个蓝配，听话的，懂事儿的。这个不比那夜魔那个白眼狼好多了。听话懂事没有用，要赢啊，要赢、啊。那必须啊，姐。翠姐，你说就他玩这个英雄，你说他玩这个不逼英雄，什么小法嘛，整个一筐人家下拿个大招抢个人头。姐，你看我玩英雄啊，全是小操作流，是吧？小人头刷刷的，可以。不是瞧不起他，你知道吧？我他妈真的真，今天是第一次遇到这样子的陪玩，给我心态搞崩了。姐，你现在别崩，我给你好好打。加油啊，夜魔还差一个头，嗯，加油追上他。穿一个腿。刚开局，小时候胖，他不算胖。你忘记上一局了？那过客不是开局好家伙，领先夜魔22个头。妈，最后呢？嘎了。谁嘎了呀？雪花，你还别老还要说上一局是吗？不是，上一局我不在他后面帮他打，我真的。还不知道输成什么样子。我后面光跟你聊天了，我没注意他人头，你知道吧？上一盘，啊，他们的我也是到最后快结束了，我点开面板一看，好家伙，哎，好家伙，你这，你看，被大虫子领先了8个头。我们这现在这过客啊，又是陪老板聊天，又是手上操作的。你们那啥夜魔过去怎么又开始嘴被扶住了？哼都没听见哼一声，大不哎呦我操！那么我也不知道这大虫子上把是怎么赢的，论操作、论意识、论态度、论声音，没有一个比刀妹好的。赢了我真他妈感到意外，还甩逼脸走了，不让你走了吗？来了也不知道跟我道歉，还在闭麦不说话。上一局该说不说，他就运气好，你知道吧，姐？他在那偷偷哐哐杀人，我就在那偷偷唠嗑了。你们要记住一句话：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，哈。看好了啊，我卖了永晨啊。那你就得一直，就像你刚刚画圈圈一样，就把一直给他希望他有运气吧。我该卖的装备我卖过了啊。嗯，我盯着呢。只有一
我看一下你们那边卖没卖呀、啊？还没嘎上。我们又没有死，我们凭什么卖？你这话唠的，哎。我们小法有不死金身。下路再来一波。走走走，啊，他走了，他走了。他走了，没事，他在跳舞是吧？我一会儿回来干他。还有一个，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。我甩个大，我上了姐。好好好，上上上。留下。闪现。哎哎，能走能走就走，能走就走，不要抢。那下先杀潘三。可以可以，再把这个一起。杀他杀了。我来我来，没关系，我来。推到下，哎呦，咱没推没推中。嗯 ，Double Q 啊，不好意思啊。大事不好了呀，错呀，情况不妙啦！就照着这个气势给我哭哭杀。怎么了？情况不妙了，这家伙六个头啦！看到了，再追，再追，永远都是这一句话。我上我上一把被这一句话洗脑无数次了。嗯，穗姐，上一把他说的是快了。他叫溃男，我脑袋已经被气糊了，我已经记不住他上把说的啥了，糊了是吧？糊了。这把再给他个外号叫跑男，天天就追追追。现在这种年代，照这样，我感觉我也能去当个陪玩，哎，还没事儿，还能跟老板顶顶嘴，真的是。你先别陪玩，想怎么说就怎么说。真不是我有毒吧？我点谁谁输吗？不会吧？我觉得我挺幸运的呀。我就说了，你别，你不是点谁谁输，是看人，好吧？哎呀，不是，没有没带脑子打游戏的呀。还主动换边的，我真没见过这样的。我也第一次遇到。哎，领先三个头了呀。雪花，也就只有你能接盘这种顶嘴难陪，你不输谁输呀？太他妈反骨了，真的是，从没有见过如此反骨的人。我相信夜魔他可以的，夜魔。双手握拳，仰着头告诉自己，我能，我行，我可以。姐，咱们今晚哭哭赢他呗。我还给什么机会？男人多的是了，不行就换下一个。咱不能被他说中了呀。不行再换下一个。这把肯定不能输呀，输了不就中他计了吗？输了不就是正常的结局吗？那我必须得赢了这一把。哎呦哎呦，必须得赢了。我看一下能整出什么幺蛾子。他算卦的还必须的。信心来了。看出来了，是挺像算卦的。用实力说话，哥们儿。不是你说必须。不一样了。有了信心就不一样。姐，我这把得必须得好好打了。虽然说现在有点落后了，但是我。又有点落后了。但是这一把我看他这个英雄，感觉他后期有点乏力。再杀两次、啊。可以。哎，漂亮。该说不说，他领先五个头啦！哥们儿，你别豪言壮语了，哥们儿。哎呀，怎么回事呢？突然觉得心情就好起来了。这个夜魔是不是聊天陪玩呢？不算胖，你怎么还在这？他是主接聊天单呢。哎，小戏单吧。夜魔不用被他们就他那样的，好好打你自己的。好嘞。你是不玩就他那样聊天，估计都没人点。不要被他们影响心情啊！加油，我信你。好的，老板。姐，你信我，你信我。我信你个勾巴！上一局我信你，让你领先22个头，最后给我输了，我还信你。上一局你跟我老唠嗑，菊花姐，你声音这么好听，你跟我唠嗑，你跟我唠分心了。你别被他干扰了，你好好打你的过客。
没事，这把是跟我一边的，稳得住，没事。再拿下一个小小纳尔。没事，丝毫不慌，丝毫不慌。夜魔，你就稳住，好好的打你自己的。行，不要被他们影响。好嘞。影响一直都在被影响，心情早就影响了。这游戏玩的是什么？玩的就是一个心态。只要我感觉玩的是心跳。嗯，我看你心态挺好的。嗯，心态好有什么用？就赢了一半。怎么，夜魔心理咨询专业毕业的啊？玩游戏还得考心理咨询师证是吧？我看挺像的。再大众一个，姐马上再给你收个人头，给你当做见面礼。哇哦，嘿，可以，好好打。这把赢了，翻了。等一下，姐姐请你喝奶茶。卡莎也走不了，卡莎也走不了。好嘞，姐奶茶，可以，一会儿给你发地址。我要附加的美式。行，哎，怎么回事呢？这才是陪玩该有的实力呀、啊！那必须的，姐。别说了，这会儿心里稍微有那么一点点慌。夜魔呀，上一局你让我说十六个人头，不是心放到肚子上了。这局你让我赢十六个就可以了，好吧？姐不是八个吗？上一把。知道了没，夜魔？上一把不是领先八个吗？十六个啊！你害我输了十六个头。姐你是不是算错了呀、啊、明明是八个头，怎么是十六个呢？是十六个呀，我让他算的账吗？他说十六个。十六个呀，是十六个呀。啊、姐人头差只有八个，人头差只有八个。是十六个呀。姐你是不是算错了？等会儿让我去看看。打你的游戏吧。五杀不是要翻倍吗？没五杀、关键没五杀、上一把也没五杀，你自己看 WeGame 嘛、没有五杀呀，啥时候有五杀？等一下让我去。那是你们说的五杀呀，不就翻了吗？没五杀呀。姐我看一下 WeGame 啊，姐别急，上把没有五杀呀，上一把只有四杀。哦，有一个五杀。没有吗？有一个。哦，有五杀呀。对啊，对面刀妹的话、就是有一个五杀呀。对面刀妹的话有一个五杀，对面是的。对，我看了一下。老子没有啊，老子让你回来是干什么？需要你说。姐我这把、啊、我这把也给你拿个五杀，上把没给你拿五杀。改规矩了吗？等一下让我捋一捋，是改规矩了吗？我的七八天没来。对啊，他昨天都没接单。这个夜魔是个新手，不会算啊，你算个屁啊。对面有一个姐，对面有一个。我看了 WeGame 看了。夜魔你少说两句，好好打你的游戏，你还看什么战绩呀、啊、我现在不想打游戏，没见你那么多话。我现在不想搭理你，真的啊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啊，懒得搭理。哎呦那就是什么了呗。你说呗。都不愿狡辩了。哎，这我这几天没来，规矩都改了啊。你刚上来我不就跟你说了吗？你说跟你说了改规矩了呀。我接了个电话，我以为还跟之前一样呢。谁知道你接没接电话？你上来你不还问陪玩？哎，你问那个过客，对不对？你还问听清楚了没有？不都回答你了吗？啊、我们经常玩的，我以为跟之前的规矩一样。我看看啊，对局内优势方每五杀一次，人头差加一倍；落后方拿五杀则减去一倍。哇塞，哎、不错啊，领先五个头了呀。啊，我操，不是叠加的，啊，我操，退我八个，快点，是吗？快点，我你算的够八的账啊！我这么相信你，让你算账，你黑我八个，
啥呀？啥？给你八个了呀？就是五十呀，到我兜里了，我还能给你？不叠加了，你快点给退我八个，快点！怎么回事？我这么相信你，让你去算算好，直接什么？你快快快退我八个！都算好了，都给了，你自己确认好了呀。到我兜里，我还能吐给你？我不知道改规矩了呀。不知道，这次知道了呀。那所以呀，那赶紧退我八个。谁还差你那几个几个？真的是，居然黑我八个。姐，不是八个，是十二个。十二个。啊。哇，现在陪玩都需要帮着算人头了吗？啊，过客，你们要算吗？鬼多谢夜魔，不需要算呀，本来不需要算呀。搁这哭哭杀人呢，我是说怎么不理我？十七个了，哎，领先七个， 不错啊。那必须的，刚才只顾杀人，我用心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你杀人回答有延迟可以啊，不像有些人杀不杀人都是半天不说话，那嘴像被胶水糊住了一样。怎么了？接单还有规定得多说话呀。你买装备了没呀？我老板都没说呀。正常交流啊，正常交流啊。跟你有什么好交流的？哎，那个过客，你这波死了，卖装备了没呀？我卖了呀。你卖了个什么呀？你卖了，你还是这四件装备。不是，我在这好好打游戏，我只管杀人，咱们别聊那些有的没的。卖了就出来的呀，卖了呀，我卖了呀，卖了就出来了，你惦记你的人头吧？你可不摸鱼啊！不是，你们要是能，你老板学，你老板黑了八个、十二个头，你还在这黑我装备？哎，雪花姐，你要这么说，我就不开心了。那怎么了？你自己不会算账，你怪别人啊？我不是不会算账，我只是不知道规矩改啊。你不知道规矩？姐，你不会算，没事，我帮你算。我帮你算。好嘞。好嘞，好嘞。过客，过客，过客。哎，过客，哎，那打这个多事儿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让他回来，晦气死了，早就应该投诉他。打了他老家，家里人都不认识他，到时候。看来还这么准。这把姐，我必须帮你出气，好吧？姐，你别生气，我帮你出气。对啊，啥东西他？怎么了？我需要陪你聊天吗？我老板都没说让我陪他聊天。我需要多嘴什么东西？我需要陪你聊天吗？咱们不理他们，夜魔，好好杀你的人。刚才话不是很好的，老板，好的。哎，他老有人在旁边在搁这一直叫呢。吵死了，就差七个头了，不要。我也听到有狗在那边叫，真的。你看，这是战术。所以姐，我跟你说，他们就算人头，他们在阴阳我们，知道吧？我们不跟狗一般见识。看到没有，他张口就来了。真的，还不如当一个哑巴，该说话的时候不说，不该说的时候一直说。他故意的，他这样的说影响你心情，影响你发挥。你想啥心情？影响不了，只会让我打得更好。影响不了，影响不了吗？哎呀，怎么21-13了呀？哎，这是多少呀？哎，雪花算一算，也就是八个头，上把过客领先了22个头，不是还被反超了？有什么用啊？他那个雪花姐，他的眼光的话，只有那个前面的，他没有眼光，好吗？目光短浅，说的应该就是他这种。他用发展的角度看问题啊，目光短浅，就是因为没有眼光才选到了你这样的蓝牌呀。对呀，顶嘴文学呀，你就该输呀！你看选了我，结果让你赢了，哎，怪我了。
你也不配赢。我都给你换过来了，你千万别让我失望啊！好的，老板。这个、叫白眼狼就是这样。能不能别叫了呀？你也不配赢。都给你换过去一个赢了，谁赢给你换过去了？你还在这里一直说夜魔，一直逼逼人家，心态都被你说崩了啊！游戏没打崩，被你说崩了。哎怎么急了呀？花姐，你这是被夜魔蒙蔽双眼了。逼逼人家夜魔，别说碎碎姐了。姐，哦，他把鞋卖了，他就急了呀，哎。嗯，我们这过客还是很自觉的呀，还需要你提醒吗？说两句得了呗。人家虽然是个陪玩，你说两句就得了呗。抓着不放，一直说，一直说，逼逼叨叨，逼逼叨叨。那个雪花姐，我得说句话，我是陪玩不假，但是呢，不是点过来挨骂的。我上把没输啊，他说那样话呢，他不配赢。你在这里一直说夜魔，把他心态都谁顶的嘴啊？没了。哎呀，我感觉他不配赢，上把都不应该给他赢。说话不是说吗？我真的，我他妈的就不该。他喵的就不该跟在你身后去帮你打辅助，还给你套圈，真的是。你可以不打呀，哎，你完全可以不打，你为什么要打呢？你完全可以不打。就这样陪完以后，咱不点好吧？你还在这气你，他花着钱。哎，哥们儿，你多少单价？要不要点你一单呗？我给谁点？我给你花个100块钱，我骂你一晚上，可不可以啊？不需要，接好吧？不需要。你看，你也知道你不接啊，你也有点脾气嘛？怎么大姐给我喂的饱饱？怎么你对对面的话就不一样呢？啊，好好打你的，不理他，不要被他们影响心情。好好，他们就想干扰你，然后让我们把这个游戏输掉。好的，老板，这不就是你的战术吗？还在这边拉着我这边陪玩，跟你聊天呢。顾客啊，你这边好好杀，给我秒杀他们。必须杀啊，在我眼里现在就杀。你的美式已经在路上了。好的，姐，记住不加糖哦。夜魔加油啊，就差六个头，就差六个头。好呀，因为碎碎姐你的声音特别甜，所以不需要加糖。哎呦，可以啊。妈的有舔狗，我操。我上一句也舔你了，雪花姐，你不让舔啊，你转头就点这个什么夜魔姐，你这让我伤心。哎，就感觉就是现实版的两个农夫与蛇呀。你不得用实力说话吗？你输了呀。哎呦。原来就是看到这边赢了，然后就点过去了呗。哎，原来这才是。你去打他，我看看啊，我去帮你转一转，看一看，对面都有哪个落单的小可爱，然后你过来收掉人头啊，夜魔，你等。好嘞。我去给你转一转。你也就只会当导航了。你，我真的是，你别鸡巴说话了，行不行？真的是烦都要被你烦死了，让你算个账。他一起骂你，我不需要。他们骂我的时候，我自己有嘴，我会还。拿好，去打好你的游戏，去杀人拿人头。啊，有人齐了，有人齐了。对，你看，刚才我就在那拿人头杀人头，完你说我不说话不帮你，你说我手动闭麦了，完现在我帮你吵架了，他拿五杀你。我什么时候说你手动闭麦了？我在说他呢，不要被他们干扰啊。他一直搁那边找你聊天，你就回他。不是姐，你咋里了外了反了正了，都让你说了呢？姐，我跟你们说，有的人他是二亩地不接瓜，全是嚷，全都是事儿，整个一事儿。我看出来了，你全都是嚷。事儿吗？不是，我也25个人头了，姐，他几个人头啊？他拿五十。夜魔加油啊！不要被他们影响心意，别管他几个人头，不要被他们干扰思路，你就玩好你自己。我再高点，哎呦，刚刚还
卖装备啊，死了卖装备。不是，他在后面夸我。怎么又？不是他太恶心了，怎么夸呀？这是哇哇，他怎么玩手法这么恶心啊？被狗咬了，叫那么爽，又四杀，哎呦！不是他玩这个小法约德尔人本太符合他性格了。小人，哎，怎么还人身攻击啊？你这陪玩怎么素质这么差呀？人家不管人家玩什么英雄，人家只要能赢，哎，就是牛逼，就是厉害。怎么人头落后了？怎么开始搞人身攻击了？你这陪玩人品也不行。嗯、可不太急了，太急了。不是，我说是约德尔人。过客，我们不理他们了，不理他们了。哦、你的意思刚才得救？刚才我那一波怎么了吗？你说一下呗。刚才那一波，你这夸夸抢人头啊？还不能抢人，咱们人头局还不能抢人头了。你卖装备了没呀、啊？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你刚才抢我个五杀的。卖了，需要你提醒啊。那我不是提醒，我这是监督，我提醒他干鸡毛，他装备得卖，对啊对，卖我家吃亏，我家，哎呦，急了，嘴都舌头都捋不直了，玩不起了，也不知道是谁急了，哎呦，我们也拿了五杀，我们人头也领先了，哎呦舒服，啊、哦、爽歪歪，哦，你领先几个呀？姐是在哪的吗？他也是领先了，哎。领先一个人也是领先、啊、哎呦我看刚刚谁说的前面领先后面就不领先了，别叫、啊、这不是对吗？你家培培不是前期领先了吗？这会儿后面不是不领先了吗？对不对？我说的对不对啊？过客你赶紧去拉人头啊，别搁这儿野区溜了。我再努力，不是我再努力。他这对面不上线呢，对面人呢？人，你不会看右下角吗？啊，人在哪儿啊？急了，还没复活呀？又急了。那个雪花姐，需要你帮个忙，给对面送点人头，防止对面点头墙。我可以多杀一点。哦、OK。别的不说，养爹我最在行，我来了。行。啊，先把他眼插插了。来啦，现在实行养菇计划，我看看对面谁大。我来喽。我这过客，我这都上了，你不过来拿头，你在后面干啥？我来了，我放大招了，姐，这一波我给他干掉的。哦，这波人太多了，你就这样子给我拿人头的？哎，他死了，卖装备。卖装备没有？是的，赶紧卖啊！自觉一点，卖！你这种人不自觉的。没事，有我在，我监督他。我就感觉真的，你怎么？注意好吧。刚才死都还没复活出来，慌什么慌呀？不慌，慌的是你们慌了，你们乱了。我操！我靠！真的，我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到我这边来就变成这样了？姐五杀，再送你个五杀，姐五杀了，又五杀了，已经双五杀了，怎么说？五杀还好？怎么说啊？怎么说？哎呀，舒服！哎呦，他这个英雄好拿人头，好吧？这个啊，这会儿又人家好拿人头，刚刚还说，哎呦，拿个你怎么不拉你擅长的英雄去了？这会儿又小法好拿人头，人家拿个大虫子都能赢你，你说呗，啊？不是。你别叫了好吗？你在叫什么呀？就凭你一个人在那边叫。不是你在跟我老板大吼大叫什么呀？你配吗你？你玩你的游戏有你什么事啊？我不配，你 配,、啊、你配吗你？谁点你？谁叫你回来的？你知道吗？关你什么事？今天就来揍你的。一回来就在那边，哎呦，雪花姐，我能去你？今天我回来只有一个目标，啊、就是来揍你，懂不懂？听不懂吗？听不懂。听不懂啊？就是来让你输。听不懂，我会在游戏里面让你听懂的。我再杀姐，你不用跟他搭话，姐，他在激怒你，姐。一个小陪玩，你去理他干嘛，姐？我真的今天遇到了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屌的。不好意思，跟谁俩？您这态度怎么想的？这态度跟我说话。40:28，哎，40:28，哦，我叫他回来的，怎么地了？
怎么的了？你叫他回来的。哎呦，你就看到他赢了两个头，你就把他叫回来，等一下有你哭的。哎呦，不一定是谁哭呢，人头已经领先十几个了，怎么办？搞笑，我笑了。还有时间好吧？我给人头追回来好吧？那你倒是追啊，你不要跟我光是用嘴说好吗？卖装备了没有？41:41卖了，卖了，卖了。你卖个勾八，你现在六神装，你跟我说你卖装备了？我刚买的，我刚买的，雪花妹妹。你凭什么买啊？钱多好吗？你死了，你这一波死了一换一，你都不能买装备的。你这我怎么觉得你这陪玩全程监督着别人啊？你打好你自己游戏不好吗？那肯定得监督呀，那必须得监督。肯定得监督啊，他不监督还打什么赢啊？我说买我就买了，你看见了？我真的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。你死了一次，你还是六神装，什么你肯定得我一开始我八神装，我六神装。玩不正常玩就行了。八个勾八，你都没有八个格子，你还八神装？你们能不能闭嘴，好好打你的游戏、啊？我凭什么闭嘴啊？哎，我刚才不说话，说有人在那里说这个陪玩不讲话，我现在说话了又说闭嘴了，怎么你还支配上我了？你现在又不是我老板、啊。挑时候呢？你现在不是我老板，你在叫什么东西？你在瞎叫、哎？你也知道谁是你老板、啊？你刚对我是什么态度、啊？我刚刚对你态度挺好的呀，没给你没给你赢吗？啊？有没有给你赢啊？咋了？你点陪玩不是来赢游戏的，赢人头的，是来那个就是点个陪玩来挨骂的呗？啊？哎，你家陪玩现在落后了，真的从来没见不压力一下吗？你看看你这个人就是贱，领先了不夸，落后了夸，你赶紧的，你怎么不压力你家陪玩呢？咋回事？啊、过客过客吧，你该卖卖。遵守那个游戏规则、啊、别让他们续到我了，真恶心坏了，赶紧杀人。姐，我刚才那波我没死，我杀了豹女啊，没问题。不是，你别听他们说挑拨离间，你知道吧姐，全程在里面一直跟人叨叨叨叨，真的恶心人、啊、不是你这种人不就这样吗？领先了不夸，落后了夸，你赶紧夸夸他，实在不行你夸夸他。那我夸夸他需要你教我？我肯定得教你啊。44:31了，你那么会教，你在这做什么？接什么单呀？你管我接什么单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管我接不接？就你这点了一回不会，点二回，人家乐意接，愿意接。我还不乐意接你呢，还不愿意接。我说的好像谁要点你一样。顾客，你干啥呢？搞笑，我拿我咋杀人？你咋又死了呀？我真的，哎呀，这东西不是。那个雪花姐，雪花姐，咱俩就是咱俩得配合一下。这个姐，如果你想赢多一点人头的话，咱俩得配合。你首先你得看盯着他有没有卖装备。看没，又需要配合了呗。哎，自己不会玩呗。然后又需要配合。然后呢，得送点人头。送着呢，我一直在送着呢。好，行，其他没了。能不能行啊，过客？我这个英雄吧，姐，我这个英雄他单挑厉害，你知道吧？他对面一整一堆上来，我不好打、啊，你知道吧？我给你找几个跟你一起玩呗。不是一会儿姐，我杀人说你帮我一下就行。又三杀了，分担分担一下目标。哎，行，我等一下我看。我们家又三杀了。不想看，哼，不想看。不看拉倒，反正是不用他看，那个老板不用他看，到时候结账的话他得结，不用他看。对。你不用看，你等会儿你负责给钱钱就行了。对，不用看。必不能给钱，好吧？这把必须你们给钱。什么？谁给钱？先杀个小豹女。豹女怎么跑这么快？跑。